Radio Jungle. Audio Jungle. 狐狸从监狱出来后，去理发问一个问题，把大家逗得大笑。35年前，他像一个放家之犬，从北京仓皇逃离到天津，住进天津租界张园和静园，投进日本人的怀抱，开始了长达21年的傀儡生涯。35年后，他刚刚从抚顺站大管理所里释放出来，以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的身份出现在辉煌壮丽的北京站台，翻开崭新的人生篇章，当终点又回到起点。当年的翩翩少年已成半百老人，溥仪心里一定是思绪莫牵吧。然而更重要的是适应现在的新生活，为此溥仪做好了准备。他在从抚顺到北京的火车上就想，车内我身前身后都是普通的劳动人民，这是我平生第一次和他们坐在一起，坐在同一列客车上，我将同他们共同生活，共同建设，我将成为他们中间的一个，不，我现在就是他们中间的一个了。溥仪在离开抚顺站大管理所时，素常孙明斋将一块把国金表还给他，这是溥仪1924年从醇亲王载沣府里逃出来，躲入东交民巷日本使馆时，在乌利文洋行所购买。溥仪被关进抚顺站大管理所后，将他献给了政府。溥仪表示就是从前用包销的钱买的，不能要。孙明斋这样回答，现在是人民给你的，你收下吧。顺便一说，现在有的文章称抚顺站饭馆里所将溥仪的法国金表没收了，再也没有还给他，这是不符合事实的。溥仪带住这块法国金表回到北京，第一个动作就是用北京的时间拨正了他的指针，我让他也开始一个新生命。当然从一个身陷桎梏的犯人到行动自由的公民，溥仪在生活上还有很多需要适应的地方，毕竟他上一次出现在北京时还是一名末代皇帝，虽然落魄狼狈，身边依然有几个服侍的人，很多事情根本就不需要他老人家亲自动手，比如理发。溥仪在北京第一次以普通顾客的身份进入理发店理发，他在自传我的前半生里面这样记载，我一坐上座位就发现了在哈尔滨百货店里看到过的叫不出名称的东西，我问理发员旁位上呜呜响的是什么，他说吹风，我问先吹风还是先理发，他一听镇住了，你没理过发吗，他还以为我开玩笑里，后来弄明白了，我们都不禁大笑起来。等到我头上也响起了那呜呜之声时，我心里更乐了，显然溥仪不但没有进过理发店，也根本就不认识吹风机。